占罪人的道路，不做写满人的座位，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，昼夜思想，这人便为有福。珍惜神的律法，牢记在心，安息在溪水旁，凡事顺利，保守你的心思，远离恶者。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，按时后结果子，叶子也不枯干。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，恶人并不是这样，乃像坦布被风吹散。珍惜神的律法，牢记在心，安息在溪水旁，凡事顺利，保守你的心思，远离恶者。因此当审判的时候，恶人必站立不住，罪人在义人的会中也是如此。因为耶和华知道义人的道路，恶人的道路却必灭亡。恶人的路走向灭亡，昼夜思想神的律法，你偏为有福。中也是如此，因为耶和华知道义人的道路，恶人的道路却必灭亡。恶人的路走向灭亡，昼夜思想神的律法。